目前春暖花开，大大学校园樱花逐渐的盛开，英日系的同学利用这个难得机会穿上日式浴衣到校园赏樱。同学表示，穿上日式浴赏樱花别有一番的风味，大大学就像公园一样，不同季节有不同的景观，值得大家利用假日来走一走。在自己的学校里面也可以赏到樱花，我觉得也很棒。好，也很棒哈、哦！你不用说到郊区，到那种热门景点去堵车啊，或去人挤人，对不对？对。啊，那你要不要跟大家推荐一下？我们学校樱花也很漂亮，所以想要来赏樱花的话，也是一个很棒的选择。感觉比较有日本风味，对，还有可以体验日本的感觉，跟感同身受的那种感觉。对，那你身为大一大学的学生，你觉得我们学校的樱花的那个花况怎么样？花况非常，学校有300多棵樱花，然后开得非常漂亮。对，然后我觉得还蛮值得来的。应用日语学系许中宇老师表示，赏樱一直是日本观光的重点。每年从三月下旬到四月的下旬，日本地区的樱花就会由南到北逐渐盛开，象征寒冬的离去和春天的来临。赏樱其实不一定要到日本，台湾同样可以看到美丽的樱花步道。大大学的樱花虽然花况未达巅峰，但大雁校园里除了三樱花，还有枫林木、杜鹃花、小叶懒人等丰富的自然生态可以欣赏。我觉得我们大叶的樱花呢，非常的漂亮，最主要原因是因为我们的大叶本身除了有樱花之外，还有其他各式各样的花草树木，所以不止花卉非常美丽，就连树木的绿叶也非常有特色。主任秘书侯许君强调，大大学的校园是荣获全球绿色大学评比肯定的绿色校园，目前校地绿色覆盖率高达70%，欢迎大家到大大学踏青，欣赏校园的自然生态之美。大人新闻刘新孝、李桂妹采访报道。大雁大学研究所招生起跑喽！硕士一般生学籍中，每人每月奖助学金3000至5000元，报名即日。